嗨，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期的 GG 休斯顿房评。今天我们要看的这个房子是一套新房子，这个新房子呢位于休斯顿南 Kitty 的这个区域，这是个一层的房子，虽然是一层，面积只有2000尺出头，但是它的主卧非常大，然后公共区间也感觉非常 open， 挺大的这种感觉，我还是蛮喜欢这个户型的。再加上呢，这个社区是 Kitty 现在卖的非常火的社区 Tamron， 所以我这种偏现代风的一层的社区，价格是非常好的，就是在25-26万左右的一个价格区间，是非常多的家庭或投资人非常喜欢选择的户型。现在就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房子吧。今天我要来看的这个房子呢是一套新房子，这个新房子是位于南 Kitty 区，这个区域之前我就介绍过，还记得当年它有2层高挑厅27-8万的房子吗？现在不是高挑厅的都27-8万了。那我们今天介绍的呢是它一个新的样板间，这个样板间2032尺，外观是可以换的，然后因为它现在这个外观是一个很现代的外观，现在比较兴现代风嘛，然后一进来还是蛮 open 的一个一层，大多数的一层会显得压抑，那这个房子的一层挑高并不是非常高，但是一点都不显压力。我们先来左手边看，两个卧室共用一个洗手间，样板间的洗手间不开灯是什么意思？给它开开啊，就是这样子的。然后您看到的这个样板间所有的橱柜啊其他的东西都是标配，所以如果你买到的话都是有的，但是像现在的这个样板间里边的家具啊当然不没有的。如果你选的是一模一样的户型和一模一样的外观，这个窗户也是这么大，所以很通透的一个一层，价位在26万左右的。这是另外一个房间，然后它这个是4个卧室，然后这个门就是车库门，我们往前走就来到它的厨房，厨房也很大，看厨房的面积是很大的，很通透的感觉。这边还有一个卧室，然后厨房再往这边看就是一个很通透的一个客厅，这么大。这个样板间不卖，所以样板间的院子是没有可比性的。我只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户型，您如果买到这个房子的话，地板呀橱柜啊都可以选一模一样的。然后我们先看一下厨房旁边有一个房间，厨房旁边这边有一个卧室，这边有一个卧室，这个卧室是没有洗手间的。当然如果你买这个户型的话，这个背景墙是没有的，通过这个客厅我们就来到了主卧，主卧很大，一个2000尺的房子看主卧，超大的主卧。然后这边是主卧的洗手间，这个主卧的洗手间是没有浴缸的，但是您可以把它做成一个有浴缸的主卧洗手间。那如果有浴缸的话，那这儿就是淋浴间，这边就是浴缸的位置，没有浴缸的话就是一个大的 shower， 就是现在您看到的这种感觉。然后呢，这边是一个马桶间，马桶间旁边是衣帽间，衣帽间还是蛮大的，这就是整个一层的一个房子。好了，让我们看一下这个房子可以建在社区的什么样的位置吧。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一片空地就是我们要介绍的这个房子可以所建的区域位置。那现在呢还是没有房子在建的，但是其实我的视频是拍于2个星期之前，那现在这个地方已经建起来了一些地基了。如果你喜欢我刚才介绍的一层的这种户型，或者是有一些2层的户型，也都是建在这个区域位置的。这个区域位置的旁边是一个很大的湖，整个湖走下来要1.5个小时的距离。我自己也是在看现在这盖好的这一片买了一套自己的房子，就是这样的一片区域当中建这些20几万的房子。我们今天看到这套房子呢就是在休斯顿的南 Kitty 的这个区域，我们在大地图上就能看得出来我们看的房子的位置了。我们现在看的这个房子区域是在这个地方的，那我们平常介绍的比较多的也是这一块南 Kitty 的区域。我们现在就可以看一下这个区域离各个地方的距离。
打个比方，我们现在可以选一下这个区域到 Kitty Mills， 也就是在 Kitty 非常大的一个商场的距离。其实这几个地理位置我是经常提的，所以可能很多观众也是非常熟的。到 Kitty Mills 只有14分钟，我们再看一下到 Asian Town。到 Asian Town 的距离是18分钟就到这个亚洲城，然后或者是我们再看一下它到 Chinatown 的距离，到 Chinatown 的距离是30分钟的样子。那很多人都问说为什么这边到市中心是不是很远，到 Downtown 啊或者什么，我们就看一下 Galleria 市中心，到 Galleria 的距离是35分钟。因为不是所有的人都在市中心上班的，所以一般 Kitty 左右居住的人，他们几乎是在10号能源走廊这条路上上班的会比较多一些。那这就是这个房子的位置。好了，如果您对休顿地产感兴趣，欢迎加我微信，关注我微博联系我们。我是 Gigi， 休顿地产团队的 Gigi， 下期再见了，拜拜。